在中国每十个成年人中就有一个糖尿病患者，剩下九个人也别大意。我国最新的健康调查数据显示，每两个成年人中就有一个是糖尿病的后备军。糖尿病是一组以高血糖为特征的代谢性疾病，是由于胰岛素分泌缺陷或其生物作用受损，或者是两者兼具而导致的。对于糖尿病人来说，最重要的就是平稳自己的血糖，能够避免并发症，生活水平才能更高一些。而血糖波动和吃饭有很大的关系。今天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就跟大家聊聊，吃饭前记住四句话，平稳血糖，远离并发症。一、糖尿病人吃饭注意。正确的吃饭顺序对大多数人来说，吃饭这件事是很随意的，想吃就吃，想先吃什么就先吃什么。可对糖尿病患者来说，这样就有问题了。建议糖尿病患者吃饭前先吃一些蔬菜，蔬菜具有的膳食纤维能有较好的饱腹感，还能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。先吃蔬菜可以让足够的膳食纤维进入胃中去进行慢慢的消化，血糖的上升速度就会变得缓慢，也可以减少之后主食的摄入，有效控制血糖浓度。二、糖尿病人吃饭注意，选择升糖速度慢的食物。食物种类很多，组成每种食物的营养素不同，进入身体后的升糖速度也不同。糖尿病患者要尽量选择升糖速度较慢的食物，避免血糖的快速上涨。比如大米饭的升糖指数为 83.2， 小米饭的升糖指数为 71， 黑米饭的升糖指数为 55， 说明吃黑米饭对血糖的影响就更小。对主食来说，大部分杂粮、杂豆、薯类都比白米白面的血糖反应低。三、糖尿病人吃饭注意，吃饭时别喝酒，酒精需要在肝脏进行代谢，肝脏是人体重要的消化器官，在维持正常血糖中起着重要作用。酒精和代谢产物乙醇、乙醛会影响肝脏糖代谢，过量饮酒会造成胰腺功能受损，糖代谢紊乱，导致糖尿病的发生。四、糖尿病人吃饭注意，蒸米饭时加点豆类。俗话说，每天吃豆三钱，何须服药连年。豆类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膳食纤维等多种对人体有益的营养物质，尤其重要的是豆类当中含有的赖氨酸，大米中赖氨酸比较缺乏，两者搭配可以起到互补的作用。各位朋友，你身边有糖尿病患者吗？你还知道糖尿病人吃饭需要注意哪些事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生活经验。